谢谢。我们是说跟上帝说，不要让我只听，这样知道吗？只听是不好的，就是听很多，然后圣经越来越知道，可是行为没有改变。啊，这款人哦，台语讲，迄个人什么拢知，圣经拢知，总是倒头知，安尼知道吗？你知道什么叫倒头栽吗？就是那个头太大哦，头太大，然后有一天不小心跌倒以后就跑不起来，因为他的手脚太小。好像卡通画的那个手小细细的，因为他说回去不运动嘛，就一直听嘛，然后头脑很大，手脚小小的，一跌倒呢就跑不起来，两只手在上面摇一摇，脚摇一摇，爬都爬不起来，这个就是这样子。所以我们今天来做礼拜，目的不是不要听，而是听完跟上帝说，好，我这几点啊，一点点也好，不要拢赶快啦，哦。摆不摆弄赶快，就是有来做礼拜，没来做礼拜，生活完全没有改变啊，那个就危险，那个会招惹上帝的审判，因为你有知道吗？那你知道就要去做啊，为什么不做呢？让人家看得出来你是跟耶稣的人，不是吗？所以有些人是听见不去行，有的是听见就去行。希望我们大家做这一套，如果你有去行，你的生命会改变，人家就认得出你是跟耶稣的。好，我们怎么样把宗教仪式行为翻译成为生活伦理行为？我今天跟你们讲3个。第一个，看到人家有软弱欠缺的时候，你有多一点点的慈悲。第二个，当自己为了信仰碰到逼迫困难的时候，你有多一点的勇气。第3个，在教会里面大家关系不对的时候，意见不一样的时候，你多一点点的谦卑。好，我来问大家。我们今天要学3个功课，第一个是什么？慈悲。第二个是什么？勇气。第3个是什么？好，你们好聪明，回去去做啊！你们都听到了吗？很简单嘛，3个嘛，慈悲、勇气、谦卑，这是我们今天这段经文我们要一起学的啊。这个故事的背景是在法院，彼得、约翰被抓去法院，因为他们讲了一句政府规定不可以讲的话，就是说死人复活。他们到圣殿里面，有一个乞丐跟他讨钱，他没有带钱来，所以他就说对不起，我没有钱。但是那个死里复活的耶稣可以让你起来走，你要不要？那个乞丐是缺腿的，就是那个小儿麻痹，脚不能走路。他说好啊，结果他就奉那个死里复活的事让他起，他就起来走，啊就犯了法律，因为法律规定不可以说死人复活，被抓去，然后就说你们不能讲这样讲要坐牢。他说。啊！可是他真的是因为耶稣死而复活，他真的好讲，你怎么叫我不讲呢？要坐牢就坐牢吧。所以他们就奇怪，这2个人怎么不怕死？这是我们刚才念的圣，就是他们的勇气。背景是因为他们慈悲，看见一个在礼拜堂面前脚不能走路讨钱的，他们没有钱给他，他们让他好起来，啊换了法律。所以看见他们有2个特点，一个是看见别人有软弱，他有慈悲；第二个是因为这样自己碰到困难。他有勇气。有一个人生来是缺腿，天天被抬到店的门口，那个门叫美门，要求周济。他们没有办法给他钱，他们就让他好起来。为了这个事情，他们被抓到法院去，要坐牢。所以他们2个都活出来，一个是慈悲，一个是勇气。那小时候这个故事呢，我小时候是在兰医师家长大，兰医师就是那个小兰医师，最近才去世，是不是100岁还是几岁忘掉了啊？96，最近才在英国过世。我很小的时候是在他家跟他的孩子，因为我就住在他家隔壁，就现在的彰化基督教医院旁边那个中山宫一个庙，那个庙隔壁就是我家，现在已经卖掉，我没有家了哦。那小时候就玩，所以呢，他们男医师就每个礼拜天，请我们附近的小孩子，初一的小孩子到他们家去请我们吃饭，是没有饭的请吃饭，就是出菜，好像人家结婚那个出12道菜。请我们这些孩子吃，没有什么理由，不是要传福音，只要教我们讲英文，你知道吗？他知道台湾的孩子跟日本、韩国以后出国很困难，就是会念不会讲，会写不会听。我们的听力跟表达，现在你们可能好很多，我们那个时候真的是很糟糕，言语都不敢讲，所以他逼我们就是进来吃饭只能讲英文。那如果不会讲怎么办？他们夫妻不吃饭就一直问，用英文问你这个礼拜怎么样？然后我们英文还不太会嘛，才念初一嘛，就用台语讲出来，那就要被处罚，怎么处罚？叫罚站，然后要讲一句个 I'm sorry， 知道吗？啊，我学的第一句英文就是 I'm sorry 哈，
就是对不起，因为我英文不会讲嘛。那你在学校，What are you doing in school？ 我不会讲啊。然后我唔知，好罚站就罚站，然后吃饭就要罚站。我很喜欢被罚站，因为罚站拿菜比较容易。我家里很穷啊，礼拜一到礼拜六都没有什么菜好吃，那礼拜天呢，就讲一句不对，他就罚站，然后就开始站着吃。哇，我可以夹到那边，坐着就只能夹到这里哈。这样哈，很棒哈。那他就教我们一些歌，那个歌到现在我还记得，那个有那个歌哈，整个圣经故事就记起来。希望我自己带了一个碰上塔来，希望它会作用，不会罢工哦。因为刚才台语堂都罢工了，所以我又没有声音唱不了歌哦。希望你们可以听得到，好像也没有哈，所以这个有问题。好，没关系，我唱给你们听哈。小人讲迄歹人，目色只在海面伊。In the name of Jesus Christ of Nazareth, rise up and walk. You are walking, leaping and praising God, walking and leaping and praising God. In the name of Jesus Christ of Nazareth, rise up and walk. 应该是高一点啦，但是因为我的声音，所以赶紧闯给了，拍谁哈？我们唱一次好吗？好，来预备起。Silver and gold have I none, but such I had it to thee. In the name of Jesus Christ of Nazareth, rise up and walk. Even walking and leaping and praising God, walking and leaping and praising God. In the name of Jesus Christ of Nazareth, rise up and walk. 你说牧师啊，我没有学过英文，不会唱，我们唱国语。金和银我都没有，我将我所有的给你。我奉那撒勒人耶稣的名，叫你站起来走，他就行走着跳跃着赞美主，行走着跳跃着赞美主。我奉那撒勒人耶稣的名，叫你站起来行。来，再次来，金和银我都没有，我将我所有的给你。奉那撒勒人耶稣生命，叫你站起来行。他就行走着跳跃着赞美主，行走着跳跃着赞美主。我奉那撒勒人耶稣生命，叫你站起来行。我跟你们说哦，一首好的歌哦，就把整个故事放在里面，然后我就记得很久。有时候听老师上课，很快就忘记了。可是歌很奇怪，歌有一种魔力，那种魔力就是你只要练会以后，都不会忘记。那个调子一来，你就想起来，里面就把那个故事就唱出来。我很喜欢哈。那这个就是说，在这个故事里面，他们有两件东西是没有关系的。第一件就是学位，因为这两个人没有念书。换句话讲，就是说，不是读书多的人就比较会谦卑，比较有勇气，这个是无关，并不是说读书不好，只是读书跟这个没有关系，这样可以吗？这是无关的哈。因为呢，读书呢不会让你更有爱心，读书只会让你更骄傲。我是读册人，我是读书人哈，这是不是我说的？是保罗说的。保罗说，知识叫人怎么样？